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肖恩啊。俺这个山东老乡啊，从美国到清迈来找俺玩了。我所以现在要去他们住的地方去接他们。老粉丝都知道啊，我们在美国的时候有一个大老王是吧，整天开着房车四处到处溜达的。现在溜达来溜达去，他溜达到清迈来了。所以我现在牛牛放学了，我就接了牛牛来找他们去，然后跟他们一块吃晚饭去，要在清迈这儿玩好长一段时间呢。到时候慢慢的带着他们吃吃喝喝逛逛，你们也可以在我频道里面啊，跟着我们一起玩起来。大老王，大老王，给俺开门呀！前面你看，一个大铁门，一个大院子。我靠，住在这儿啊！这好像住的有点猛了呀，有点。那咋进去啊？哎，他门好像没关嘛，我去开一下。还找错了，还要往前。这里应该对的，我也觉得那条路肯定不对，你看这才像条路嘛，对不对？对呀，那条路那进了谁家了，真的是太大区别。那条路那都连个水泥都没有，是个那个叫啥路，石子路。这边我觉得还像个样儿，但说不定是同一个院子吧。感觉像同一个院子啊。我们那边是后门。哎呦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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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Hello， 请进。那我可能到那边的后门了，是吗？啊，行，我进去啊，进去啊。好，我负责关门。好，关门。我也没。大老王啊，一到了以后就要带我参观一下他们住的这一个农庄是吧？不是庄园啊，我一开始以为是个庄园，后来我看到鹅了，看到，那就是个农庄。农庄，这一块地租下来多少钱？这个地方270美金一天，270美金是多少钱啊？两千多人民币。咱俩开始三国汇率算了，算缅甸币是多少钱？要换几个腰子？你不然算一下，能换个多少个？不错了啊！那你这儿有好多个房间了？对，还有5个房间。你们和你朋友就住两个房间，可以看是吧？去看看，太好了。进我房间，不行吗？不行吗？有人又要骂了，真的是。不要骂我。你在那儿拍啥呢？你在拍我呢是吧？拍你啊！好不容易看到大网红，我特意洗了个头，特意没洗个头，特意洗了把脸。哎呀，在美国真不容易啊，洗头洗脸都费劲。我跟你说，我在我的视频里啊，录着录着都得暂停，抠一下眼屎。他说：“哎，再继续录，你看我为了见你，好吧，我都要洗把脸。我以为是你们在沙漠那儿缺水呢，到了清迈这边就不缺了。”肖恩的观众要求比较高，我怕说我油腻，上次就说我油腻。你说一样，就是油腻，就是油腻。到了该油腻的年龄，就要油腻。这边也是房间。这是我们的房间。你还上锁呢？这不没人吗？那可不得上锁。不光上锁，我还别钥匙。等会儿啊，这个锁吧。对，我们这房间是最大的房间。有点乱啊。进来看一下。哎，你还穿鞋子进去啊？不能穿。在泰国是不穿的。这是一个客厅。我这个房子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泰国不都是这样的房间吗？对，格局都是一样的，格局都是一样的。对，是这种画。那个画是帮他歪买的。谁？帮他歪，就这边有一个专门的一个卖木雕啊什么的那个一个市场。是吗？400-500铢一幅。哦。你喜欢可以搬几幅到美国去，可以。这个，那我还得把整个房间都弄成泰国风味的。这边是一个浴室，哇，这么大个浴缸。不习惯了，你乱是正常，你乱是正常。你别给我乱入乱动人设好吗？我是贤妻良母。这边就是那个了，户外窗子，我们看一下，这开窗也不方便啊，这窗怎么开？你说这个窗户
这没法开啊，这窗子。怎么没法开啊？这桌子挡着了那个纱窗，我从这儿来开，我来看看外头是个啥。好，我们看看外面的风景。有风景吗？哦，不错哎，这不错哎，下面还是个大草坪啊、嗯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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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挺划算啊，你如果说是按2000人民币算的话，五个房间。对呀。五个房间的话，那怎么算？你五个。400人民币，不是，我已经被泰国人传染了，算不明白，一定要计算器。这啥智商啊？说句实话，我就笑话笑话你，我也没算过。不是美国人的数学也没得好，也没得好。哎，啊，别着急啊。哦，上面还有一层。上面还有一层，但上面是就是个眺望台，也是看。啊，是个瞭望台。对。上去看看。噔噔。开心。开心，真开心。陈老师明天给我们来吗？他今天连夜从河岸飞到曼谷，然后从曼谷开车过来。开10个小时，他说凌晨能到。这么赶、啊？对吧？就想见你一面嘛。哎，这个就是龙眼啊。这龙眼吗？对啊，你晚上可以去摘，真的，那我真的是龙眼。我不就被蚊子咬死了？全是龙眼。我派你去。我给你去买点就行了，我那个特别便宜这个玩意儿。哦、派让我去，然后你不是你不是没有体验过吗？可以让你体验一下。可以。啊，这个院子可以，真的可以。这还行。对。我觉得咱们要是一起都住在这儿的话，那更好。好呀，我们明后天我们搬过来。行啊，明后天我们搬过来，我们一块吃火锅呗。我那儿有个大铜火锅。是陈老师从国内搬过来的，真的是铜的，然后烧炭的。哦。搬过来，哎，我记得上次美国你们也有一个大铜锅。对，我们那是正经的北京铜锅。我那个也是正经的了。哎，这两个房间应该是没人用的，但这两个房间比较小。啊，没事。不介意的话，就是。因为大房间都被我们占了 啊挺好啊，这个就给陈老师吧，可以的，可以的啊，行。不是你给陈老师，你们俩，你和丹丹咋办呀？丹丹嘛，我们住旁边一间好了，哪间都行啊。他总共是五个房间啊，真的挺好。还有个房间，但这个就更小了啊。那这个更小的给陈老师啊，这个更小，这个给陈老师，没事啊，反正就将就是睡吧，主要是玩嘛，睡不睡还不一定呢。对，我那儿还有一瓶好的威士忌，我到时候给你拿过来啊。睡得去到房间里，你睡在铺的地上也行。有蚊子，没蚊子我真的能睡。蚊子，你这么黑看不见你。那这个泳池是有台阶的呢，看着台阶我就难受。看看，那现在不能给你加了吗？可以加吧。能加。都没弄好。能加，就是工期要延长了就。不是，你没有台阶，你下去倒还好，你怎么上来呀？对呀，我就说怎么上来呀。什么设计它就不合理啊？不是，它就漏设计了，就漏设计。你看这儿有台阶，多好。说明是什么？说明就不专业，这是个东西，怎么可能漏设计？对呀，泰国人就这样。对呀。行，那我们逛过去。逛过去。好嘞。看看那什么鸡鸭鱼肉什么。对呀，鸡鸭都已经变鱼肉了，是吧？直接就已经把它们给制作掉了，已经。鸡鸭、牛，还有啥忘了？这里有牛吗？有。你看到牛了？这里还有羊。哎，那我们过会儿羊肉火锅呗。可以这样的吗？现杀现吃。问问他们老板有。哎，这儿我还认识一个那个穆斯林，就是巴基斯坦的，他们自己养羊，然后你可以宰，到时候我问问他看有没有，有的话我去弄点来。哦，这后面也很大。他打电话，随他，我们往前走吧。好吧。Where are the animals? Yeah, yeah, over there. Around here. Yeah. Okay, thank you. Yeah.这个人力车啊，你平常你出去可以踩着这个。我啊，这个可以的。你带着我吧。我那我踩不动你。我和丹丹坐。我踩不动，踩不动你。就是你的动力。哦，还有锦鲤，真的有鸡鸭鱼肉。哇，这么大的锦鲤。哦，那边鹅，曲项向天，向天歌。哎呦，还有猪。还有猪吗？这么大个猪。我勒个天！这猪会拱人吗？你和他认个兄弟吗？谁知道？说不定是跟你姐妹呢。吓死了！
小朋友，让我摸摸你。哎，它这还真的还蛮友好的。哎呀，哦，这毛好扎呀、啊！哎呀，这个小朋友，哎，这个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就跟着我们了。其实猪很聪明的。我会骑它吗？啊 ，baby。啊 ，baby。baby over there。好，带我们去看看他们的那个猪 baby。哦，那你们每天就是和猪啊、鸡啊、鹅呀、啊、住一块儿？哦，还有羊。它都可以在那儿喂它们这些动物。啊、哦，可以喂是吧？对，它也会。你们那个大沙漠没有吧？这些东西？我们沙漠也有，有救助这些动物的。啊，有吗？地方对，可以去喂。还有矮脚马。啊，矮脚马。哦，这羊。鹅嘛，这声音一听就是鹅嘛。鹅在扯着嗓子。对，扯着嗓子。鹅养着就不会有蛇了。是吗？啊，鹅的粪的味道蛇不喜欢闻。哦。所以你可以回美国的时候带点鹅粪回去。你们沙漠里面那种什么响尾蛇挺多的，你带点鹅粪回去，土特产。还得从泰国进口鹅。哎，对，咱们清迈也没啥土特产，就带点鹅粪。哎，它还有脚哎，是吧？啊，那。两个小脚，那它就是男的是吧？是这个意思吧？那它脚为什么没有了呢？那没长出来呗。有意思。哇哇哇！这是个大蜥蜴，是吧？是。哇，好酷啊！哦、真的。它瞧不起你，你看它。这两个厉害，两只呢。是吗？哦，还有。哦，这个真的是可以，这个是可以。哎，小宝贝，嗯，帅气。我给大家展示一下肖恩的英文。啊。你看 tall duck and white face duck。啊。反正什么 duck 他说，反正什么鸭，反正就是个啥鸭。哦，豆豆，哦，陆龟啊，是个陆龟。陆龟。两只。嗯。这就像个小动物园一样。对他可能这个老板喜欢这些。Super big right now。嗯。Bigger than much bigger。This pig, this pig, true America. Huh? Name. This pig name. Pig. Name. Have a name. Have all. Bacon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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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h, bacon. Ah. And the mother is Moham and a little baby pig too. Ah. Oh. Three little babies. Where can I see the little baby? 我要去看宝宝猪了。妈妈，bacon 妈。摆了摆了，好玩。哦，这里有这么小的猪，小猪哎，太好玩了吧！哇，这个真的太好玩了，都出来了，都出来了。哦，它叫了，叫了。啊，吃奶去了。啊，吃奶去了。我的天哪！家里养两个小猪其实也蛮好玩的，我觉得。对，等它长这么大就更好玩。啊，那倒是，这样肯定舍不得杀是吧？嗯。啊？你抱过猪吗？我不是刚抱了吗？那是摸。头一回。哦哦哦哦哦！哇，真像啊，长得。这是我姐姐，这是我的外甥女儿，长得是真的有点像啊，太可爱了，臭臭，哦，这还哼唧，还在那哼唧哼唧，老公，看看，哎，大眼睛，你看像吗？哎，真的，一模一样，真的，一模一样，是吧？一个模子里出来的，那是，它的小尾巴好可爱，我们放我们的金龙妹来。太可爱了！妈呀，怎么这么可爱？好嘞，逛了一圈啊，然后带着大老王他们吃饭去了。他们在美国吃中餐不容易，是吧？今天我们到泰国第一餐，我们先吃中餐，吃完了后边再带着他们去吃那个去，吃泰国菜去。出发了。王大爷开门是吧？大爷来。谢谢啊，谢谢王大爷。这是实锤。好了，门开了，我们可以出去了。